好，支撑钢构的部分呢，哈，就是我们的这些角，那我把它的位置稍放大一点。好，那这个支撑的部分呢，它是在侧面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的线不要画在中间哦，我们要画在侧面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1条、2条、3条，好，4条腿。啊，对面4条呢，我们再近射过去就好。哦，那下面另外脚底板我们另外画出来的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在它的侧面，我先用等角视图看一下。哦，这个侧面呢，直接开启草图来做就好，来正视于它。OK， 好，线的部分呢，它是从上面下来的哈，我们来看它的尺寸，有没有？它的这个角度呢是从这边下来的，所以呢，直线的部分呢，我们从这个点斜下来就可以了。OK， 那这里呢，我们再对到中间上来。OK， 好，那这里呢还有1条腿下来。等一下，要到底。好，这一个是我们对称的部分，所以我们把它改成中心线。好，那这个对称的部分只有这个，不对称也没关系啦。好，那这也是700， 700。好，对称的主要是底部，底部的话，它的对称距离是50米，好，5000 ，OK， 好，还有呢，这2条线的夹角，是45度角，它就定义了哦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只要圈起来做什么？近射，近射。那下面这条线实线、虚线都没差，反正我不会做钢构，我只要做这4条腿而已。好，那完成之后就储存离开了哦，我们要来做它的这一支的话，尺寸跟刚刚的一模一样，有没有？这2个一样。最后这一个是圆的，不一样。那这个是一样的哦。来，熔接里面的结构成员，我们再做一次哦。来，这里点下去 ，OK， 好。那它的话呢，这边你看，粘在这里，好奇怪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把它做什么事情？先翻一下哈，翻90度。不对。好，再90度加90度是270度。翻过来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这个呢就是我要的位置。那它这边呢，因为是不同次做的一个钢构，所以这里啊，它会像这个样子，粘在一起。这个我们等一下再处理哦。来，右边的角位置不一样，所以我们要新的群组新的群组再来点它一次。OK， 位置呢还是不一样先点一下这一个。好，位置呢还是不一样所以呢，我们要再去翻转一下这边90度看看，也是不对，来270270度。好，那方向对了但是它的轮廓不对位置。好，轮廓的话，我希望这个角落锁在这一个角落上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来使用这个一样定位轮廓，定位轮廓来点下去。点完之后呢，这个点一下，它就拉下来了。OK， 好，那斜的这2只已经完成了，换直的这2只。好，新群组点下去这一只点下去，这一只一起点，它们同一个方向。但是呢，OK， 我的缺口是向前的，直接背面呢贴在我们这个上面，这里就直接把它焊接起来就好。所以呢，我要把它翻转一下这里翻转的部分呢90度。贴起来就可以了。那这里的话，我希望呢，它的轮廓定位在中间这一个点。OK， 2个会一起改到中间的点好，那这样子已经完成，我们就确定了。好，刚刚说的部分呢，这一个不合理，怎么办呢？这个呢，我们要使用修剪修剪，它这里可以修剪或延伸。好，那我们点修剪。好，要修剪掉的是谁？当然就是这2只侧边的腿。好，那我们的话呢，不要用这个面的话，有点麻烦，所以我们改用本体。本体是谁呢？就1、2、3，连它一起。好，那你会发现，这里缺了一角耶，有没有？这里不见了，这边也一样不见了。那这个部分呢，就是这个，允许延伸，不要，把它去除掉。连起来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打勾了好，那因为它是钢构整支的，有没有？这边已经切完了，但是下面呢？下面应该是要平的所以我们在这个面上再开启草图一次。
正视于它。OK， 好，底部的部分呢，我们把它切除掉，好这一块，好随便画就好，只要锁在这个点上就可以。好，特征的部分我们把它挖掉，哈，挖掉。OK， 整个挖掉，打勾。好，它要变斜的，有没有？好，那这个草图基本上上面这个我们没有用到，哦，下面这个呢我们也没有用到，可以隐藏掉。好，接下来就是它的脚底板。好，脚底板的话，我们都锁定钢构，哈，锁定钢构的正中央，哦，这一条线的正中央。哦，那宽度100，哦，长度呢250，哦，中间还有2个孔，孔距200，然后直径呢是20。OK， 厚度的部分呢，哈，脚底的厚度是20。好，那我们来做哦这个部分，哦，停在这个面上呢，直接开启草图，那正视于它就好。OK， 好，直线的部分我们先用中心线，然后中心线，哦，停在这个终点上，垂直往下拉，哦，连到这个边线就可以了。好，再从这个地方呢画一个中心矩形，这里一个中线终点哦，这条线的终点，来这边是100。那这里呢是250 ，OK， 好，两个小圆孔的部分呢在这边，哦20，好，那它跟它的中心对称距离200 ，OK， 好，这一个圆跟它，哦跟它直接近射就好。好，那这一个呢也是一样，哦这个也是一样，我再做一次哦。好，中心线的部分呢，我们直接从这个点拉上来，哦对齐这一个部分。OK， 哦，那没有定义住，哦，我们就跟它的角落做水平放就可以了。哦，这里呢再做一次哦，这一条线的中心点，来100、250，OK， 好，那圆圈的部分呢一样再画一次20。好，这边的话圆心的对称距离，哦，这是要我们这个是要打在地面上的一个孔。好，孔的部分呢，哦，跟它好做一个近射。OK， 好，这2个就可以了。特征的部分呢，我们用深长填料，厚度是20哦，往下，然后20。好，就这样。好，那它的右边也要，这是在我们的右基准面有没有近射？近射的部分呢是本体哦，不是特征哦，它是本体哦，这2块本体哦，它们是独立的，这一只脚不用。OK， 好，过来了，打勾。好，那对面的角呢，一次做出来近射，哦，它是前基准面的哈，一样呢是本体，哦，本体是谁？4只脚，哦，还有4只鞋子，好，打勾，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的主要的这个C型钢的部分就完成，C型钢的完成，好，那等一下剩下栏杆还有它的阶梯，还有这个盖板的部分。